新加坡之所以能走到今天，靠的是每一位国人的努力，大家同心协力，同甘共苦，携手迎难而上。这让我想起一首福建歌《一支小雨伞》。在80年代，这首歌非常受欢迎，经常可以在大街小巷听到。这首歌是关于2个人在雨中共用一把小雨伞，随着雨势变大，他们的衣服湿了，看不清楚眼前的路，但他们还唱着“雨大，我来照顾了，你来照顾啊”。在我们前进的道路上，还会有风风雨雨，但我坚信我们一定会互相照顾，为彼此遮风挡雨，一起迎接新时代的到来。